到一款超级浪漫的洋装，我上穿的这一款呢是整件做提花设计而成的哦。重点是这个提花的料子很亲肤，而且超美的，就是不会让你穿起来刺刺的感觉。然后我身上这个色系啊，是一个非常美的紫色，是一个很淡很淡的紫色，非常的衬肤色哦。那它是做一个交叠式的领口，然后后面的长度呢，让洋装穿也是 OK 的。内八还有个白色的，这款呢是白色的设计，里面是有内里的哦，但是都两个色都同一块内里色，但是是不会透的材质，穿起来就是有一点点配色的感觉，很漂亮。那后面呢，它有做一个隐形拉链设计，加上一个有点皱褶的设计，让你显得屁股呢